静大家午安。我想我跟大家的心情都一样，我非常开心能够站在这个在这个现场里面，我们来见证一下，就是这个刘会计师其实我从大学时代就认识他了，他一直以来都是一个非常认真、非常积极的。那所以我们一直保持良好的一个互动那所以他跟一般的会计师其实不太一样他其实一直怀抱有那种怎么样回馈社会，然后怎么样利用自己的所学，能够帮助更多的人。那帮助更多的人会让社会更好。所以我想大家都是因为这样的一个心情，所以才会坐在这里，然后一起来见证今天的这个学习服务网的一个成果发表那其实我一直是默默支持他啦，但是也觉得说这个工作确实很难。可是今年他告诉我说，其实他得到经济部的一个这个服务业创新的一个奖助跟一个计划，那我真的觉得非常的开心，因为其实以经济部的立场来看，他当然是希望能够挑选好的公司、好的服务业，然后希望用这个计划做种子，可以让这个社会上更好一些。那但是我想以刘会计师他们这个所属的这个玉洁营创这个公司，其实规模是小的，所以在经济部的这种评比的过程里面，其实先天上是吃亏的那但是他们还是可以脱颖而出，表示他们的努力跟专业是受到官方的一个肯定那所以呢，这个计划其实时间有点赶，但是我想在这么赶的时间之内，也看到很好的成果所以我也很期待说，待会儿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很好的一个成果的一个发表那也希望大家等一下在交流的过程里面，大家集思广益，看看这个计划可以再怎么样发扬光大。那我想最后的成果发表一定会让经济部的委托单位他们会觉得刮目相看，然后继续往这个服务业创新的路线再继续前进那以上我就先代表各位，是不是就先谢谢也祝福刘会计师跟他所领导的这个团队，谢谢。他在他的报告上面也给我们很多很好的建议，包括说我们要怎么样去营造跟那个社区方面多一些接触再来的话就是说我们在用人方面以及说在这个用人跟行销管道这两个地方要特别去加强一下。那再来他也提到说跟我们一针见血的一个警语说，我们公司的会计制度是一团乱。所以我觉得这个确实是一针见血。那如果是一团乱又没有时间管理的话，就请那个Korea要派人来所以我觉得说后续，所以我后来跟那个因为这个实习过程当中呢，也非常感谢，就是说那个苏顾问也常来我们这边指导我们那我后来觉得说，我们在讨论过程当中也提到一件事情，我觉得说在这个人才方面为了帮中小企业可以节省成本或许我们可以考虑用一种方式，就是说找一个专家或者是找一个实习生他专门服务这一个礼拜当中，等于说是分时多工的方式就有点像说我们那个航空产业的话是租那个可能有一架飞机摆在那边，但是好几个不同的机组员去使用它然后去帮不同的业务的客户去做那个飞机派遣的服务那我们或许用这种方式，就是说这位专家呢，他这个礼拜呢，这5天当中呢，可能有2天到我这边来，或者是1天到我这边来，另外几天的话，安排到不同的企业，比如说1天去义委，1天去那个詹董那边等等的这样子。那他本身的话，就是说，因为老实说，有时候企业在用这个人的时候好比说我们用会计人员，但是通常会计人员，像我以前接触到的会计人员，他们可能在真正做会计事务上，可能只有老实说时间我也不太晓得，但是我看到他大部分时间在打杂可能帮忙接电话，可能帮忙接待客人然后偶尔做个账干什么，但是这样的话就很浪费他的专业，不如说把他的专业时间拿来做分时多工的运用。不好意思，小女教育的不好，一针见血，应该转个弯讲。不好意思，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在这里要先感谢我们刘会的大气，因为我一看到那个资格，我知道我女儿是不符合，我就厚着脸皮打电话说刘会，不好意思，我女儿才专2，
可不可以？他去你那边扫厕所、擦桌子都可以，因为平常我自己开了一个小小的工程公司，那变成宇君都在我的公司实习。可是我觉得有一个很大的盲点，就是扣税自己家，所以他的态度会比较不那么谨慎跟细腻。但是会计是必须要很细腻、很谨慎，有可能你一个小小的判断错误，你会造成这家公司很大的损失。那我就告诉他，我说你在妈妈这里，你损失1万、2万、3万，妈妈可以接受，对不对？可是你到任何企业去，你只要损失1毛钱，万一是大企业那就惨了。所以我看到这个机会，我觉得非常棒，我把它往刘会那边推了。这里真的要谢谢刘会计师，真的是破格收他哈。那时候已经跟我说，妈妈，问题人家都是研究生，怎么办？我说没有关系，敢问敢学敢做，认错认真去学，这个是态度。所以我刚刚真的也很谢谢苏顾问，我说我看到宇君的那个成果的那个心得，我看到他长大了，不是专业技能，专业技能由他们评定，不是我。我看到的是他的态度跟他的心态转变了。这一点是我最高兴的。我刚刚跟刘会讲，跟苏顾问讲说，以后如果公司还是有这个机会扫厕所都可以。那边如果寒暑假需要那个打工扫厕所的，无知心都没有关系。我跟他说，你要自己自备那个吃饭钱车钱都可以。重点是学习，我要让你去学习而已。谢谢大家，今天谢谢，不好意思耽误。知道我的钱到底在哪里，我到底哪里出了问题？好，接着就是现金流其实我跟会计师讲，我哪边米家你讲说，你跟我讲说不行你的现金流不行我还是一样想买，怎么办呢？对，就像我今天去看的机器那么贵，我还是想买，我没有那么多钱，我还是想买大家要告诉我说，我买了以后我的跷跷板在哪里，对不对？就是说买了机器，那你怎么还那你怎么去做这些？我想这个东西大概我就告诉他，我只要这个就够，你不用给我太深的学问，你只要告诉我这个跷跷板在哪里，我怎么去还这个钱。其实企业主我不想懂太多，我只想叫我媳妇做就可以了。那小乔这个我都是交给他做，那我呢，我都是去想这些东西，那我不想。我跟大家分享这是实习心得，那主要分为这4个部分。那陶艺企业给我的感觉是，每个员工其实都像家人一样，那他们也都是非常热情、非常认真、负责的。那像是我必须要产出一些报告，那也很感谢公司的同仁可以放下手边的工作，就这样提供手边的资料给我，对，非常感谢。那总经理也是平常没有因为我只是一个小小的实习生，然后忽略我，然后就是很愿意跟我分享一些经验，然后给我鼓励，真的让我很感动，谢谢。不好意思。那这两个月让我觉得这真的是很像一个顾问的生活，就是短暂的顾问生活。那顾问是什么？就是在一个固定的时间里面进驻一家公司，然后去研究一些问题之后，给予他们一些建议，还有一些解决的方式。对，那另外呢，我还有觉得另外的收获是，像是在做产业分析的时候，我们跟以往知道的实习其实是不太一样的。以往的实习大概就是去公司面试，然后就是去上班，然后听蛮多人说上班的内容比较打杂性质的工作。然后其实这个会计师他这边的那个实习内容，其实跟平常听到的实习是不太一样的。他会先